家好，今天要来给大家说说一个有版本强度，但却完全不平民的队伍——军师江。军师江是由姜维担任主输出，马云禄担任副输出，貂蝉担任主控，再分别由三位军师来担任辅助所组成的一支队伍。军师诸葛亮自身免疫所有怒气相关负面效果，主要负责提供我方全体怒气抗性保护。怒功能使我方全体怒气恢复速度增加 15%， 持续两回合。开场三回合的呼风唤雨能让敌方每次释放怒功都使其他敌方怒气下降100点。每次释放怒功前都为诸葛亮和我方怒气最高单位恢复100点怒气。怒气最高单位一般都会是姜维，所以诸葛亮也可以经常为姜维补充怒气。身兼保怒、控怒和回怒三职，诸葛亮在诸葛果上线前都会是姜维最好的搭档。军师贾诩主要负责对抗脏水的强势控制和减益效果。贾诩羁绊需要上阵三个攻击型武将激活，可提升我方攻击型武将 50% 怒气和异常抗性。贾诩羁绊虽然无法对全队提供保护，但只要能保住这三位负责输出的攻击型角色，其实就已经够用。但有一点必须要先澄清，高百分比的异常抗性只能降低你被控制的概率，并不能完全保证你完全不受控制。即使是贾诩的 50% 怒气抗性加上诸葛亮的 50% 怒气抗性，也一样不能保证你 100% 完全免疫减怒效果。你的怒气抗性必须减去对方的降怒命中再乘以技能的命中概率，才会决定最终的概率。因此即使有了两大军师的保护，在其他能加强异常和减怒抗性的地方也不能松懈，该提升的还是要努力提升。贾诩也可以充当队里的三号输出，伤害来源全靠中毒。贾诩怒攻和普攻都能使对方中毒，普攻中毒概率更高，怒攻中毒范围更广。中毒目标的怒气恢复会降低 30%， 并且在回合开始前会受到 6% 最大生命伤害，伤害不超过贾诩最大生命 10%。 贾诩和诸葛亮搭配可以有不俗的控怒效果，一旦有敌方的中毒效果减少，贾诩会恢复300点怒气和 15% 最大生命值。这个效果不管中毒是自然消失还是被驱散都会发动，所以贾诩其实也是一个回怒快兼有不错坦度的武将，他是有能力站前排的。专武除了能提升中毒概率，还会使普攻可以直接叠加二层中毒。更强的是，一旦有敌方中毒三层就会进入眩晕状态两回合，所以贾诩也是个小控场。虽然眩晕只会对每个武将生效一次，军师鲁肃主要负责结盟对抗切后。结盟可以将同列武将绑在一起，任何一方所受单次伤害超过 20% 都会在减少 50% 后由另一方来承担。若两人同时受到攻击，本次攻击受到的最终伤害会减少 30%。 鲁肃的减伤可以用来防攻击一列或全体的武将，但对于攻击一排或单体的武将就没有任何减伤作用了。一旦面对切后这种攻击一排的，若有一方防御过低，所写后的溢出伤害还是有可能会把另一个结盟武将带走的，所以军师将必须走极限抗的路线。所谓极限抗，就是除了开启抗需要点的面以外，其他非必要的面能不点就不点。贾诩是真伤，姜维和马云禄有很高的无视防御，也算半个真伤，所以这支队伍是有本钱玩极限抗的。当中诸葛亮、马云禄、貂蝉和鲁肃都没有激活羁绊，所以姜维可以轻松达到羁绊能提供的 30% 最终减伤上限。军师姜拥有不俗的回血能力，只要能扛住伤害就能透过多种回血手段把血量线给拉回来。当中能自我回血的武将就有很多，姜维大招能吸血，马云禄能吸血，追击能回血，贾诩中毒结束能回血，貂蝉魅惑结束也能回血。能为他人回血的也有很多，鲁肃怒攻可以为全体治疗并附加持续治疗的状态，若队友普攻后血量低于半血，
鲁肃也会为他们回血。貂蝉魅惑结束，会为我方生命最低武将回血，马云禄造成伤害的 15%， 也会治疗生命最低的武将。极限抗加上鲁肃结盟的铁桶阵，再配上强力的回血，这就是军师江河人对魔的本钱。军师将不怕一般的减疗队伍，除非是遇到拥有即将登场的吕蒙和陆逊专武的队伍，在输出和回血都被限制的情况下，那确实会很麻烦。站位方面，由鲁肃的队伍一律以一列为主站位，尽量把练度接近的武将放在同一列结盟。一号位贾诩，上阵贾诩要的就是他的羁绊来增加异常抗性。贾诩羁绊和貂蝉魅惑都是开场技能，战力和站位将决定武将释放技能的顺序。貂蝉一般站二或三号位，所以贾诩必须站一号位，才能抢在貂蝉之前出手释放羁绊，提升异常抗性。二号位姜维，由鲁肃的结盟保护，姜维即使站前排也不会轻易挂掉。站前排的好处自然是怒气来得快，只要行动就会有怒气，伤害提升也快。三号位貂蝉，原因无他，就是为了尽快释放魅惑。马云禄必须是队伍里练度次高的武将，站五号位与姜维结盟。马云禄吸血高，有能力承受姜维溢出的伤害，有减伤，即使被攻击也不至于会带给姜维太大的溢出伤害。六号位鲁肃，鲁肃固定站最后一列安全位，因为三号位给了貂蝉，所以鲁肃就只能站六号位，剩下的最后一个位置四号位就给诸葛亮吧，反正他也不太吃站位。战魂推荐，由于贾诩在这阵容里并非主要输出，加上又占一号位，所以带连携加护增加存活率就好。诸葛亮和鲁肃也一样，全带连携加护来增加自身和整体队伍的抗打能力。由于队伍走的是极限抗路线，姜维带长驱直入的收益不高，所以带破釜沉舟增加残血耐性就可以了。马云禄也是同理，不带长驱直入，改带爆裂冲击打真伤和增强吸血的能力。貂蝉回怒快，带怒焰面袭和诸葛亮贾诩一起牵制对手回怒，人员替换，姜维和三大军师是核心，所以无法更换，能换的就只有马云禄和貂蝉。为了维持贾诩羁绊需要的三个攻击型武将，马云禄就只能用同是攻击型的武将来换，而最好的选择自然就是王元姬了。真的非常感谢官方提前三个月把王元姬放了出来。王元姬的输出在极限抗的队伍下并不会低于马云禄，只不过王元姬并无法像马云禄一样每回合释放怒攻，所以姜维的输出频率或许会有所降低，但在队伍坦度和回血能力上都会比使用马云禄更高。王元姬的羁绊可以提供同列 30% 最终减伤，非常适合在鲁肃的队伍里使用，一样有能力陪姜维战到最后，算是个更加平民的选择。至于游戏最强控场貂蝉，如果没有那就只能用同样是控制的刘备来替换了。最后来说说军师姜的强度，军师姜算是少数比较不怕脏水姜的一支队伍，原因就在贾诩的 50% 异常抗性。 50% 异抗并非无敌，只是能降低被控制的概率而已。军师姜除了有主输出不容易被控的优势外，被附加的减益也会减少。脏水是靠减益吃饭的，一旦减益减少，靠弱点突袭来增加伤害的姜维输出也会受到影响。贾诩羁绊是目前最廉价也是最有效提升异常抗性的手段，由贾诩羁绊打底，再加上其他地方提升的异常抗性，在对抗异常状态上就能比对手更具优势。同理，如果火烧打不赢脏水，也同样可以透过加入贾诩来增加对战的稳定性。火烧的主力周瑜和陆逊都是攻击型武将，要加入贾诩激活羁绊也是件非常简单的事。军师姜同样不怕噩梦姜，因为一号贾诩、二号姜维都是攻击型武将，有异常抗性保护，吕林起的噩梦根本就挂不上去。那么贾诩羁绊的异常抗性优势可以持续多久？答案是直到诸葛果上线为止。诸葛果的羁绊可以加强同列武将的异常和减怒命中，
是吕灵起的救星，更是貂蝉继续肆虐的本钱。异常命中比异常抗性更稀有，诸葛果的羁绊在陆服原本是和王元姬绑定的，但在国际服因为两者上线时间不同而被改成了只要上阵三个阵营就可以激活，这就让诸葛果有了更多的发挥空间。同样因羁绊分拆而获利的还有吕灵启和董白，吕灵启原本绑张春华，董白原本绑马良。诸葛果上线后，贾诩的羁绊就会被中和，而变成站在同一起跑线上，军师将最大的优势是不会被明显克制，即使对上人人都害怕的切后队也有抵抗的能力。切后之所以强，是因为他可以克制大部分强的在前弱的在后的队伍。军师将由鲁肃不会被切后克制，由贾诩也不会被脏水克制，比的就是单纯的属性对撞。一个不容易被克制的队伍打起来胜率自然就高，只要属性不落后太多就不容易吃败仗。在三幻里没有最强的队伍，只有胜率最高的队伍。留意当前版本什么队伍最多，再寻找克制那队伍的方法，就能组成一支胜率最高的队伍。好了，今天的视频就分享到这里，喜欢视频的可以点个赞和订阅支持一下。感谢大家的收看，我们下期再见。